这是一场黑人女孩与白人大兵之间的憋气比赛，更是一场实力悬殊的特殊较量。当女孩做出准备好的手势，泳池边的白人们却露出了轻蔑的笑容，显然他们并不看好这场比赛。刚开始，两人都显得轻松自如，白人士兵更是双手撑地，一脸放松。但随着时间一点点过去，黑人女孩首先出现了体力不支，白人大兵知道她就快坚持不住了，嘴角缓缓勾起了胜利者的笑容。女孩也在这时吐出了更多的水泡，身体因为超出极限带来的强烈不适，让黑人女孩不得不拼命浮出水面。女孩最终还是输掉了这场比赛，但她却赢得了所有人的掌声，因为她已经打破了人体憋气的极限。39分23秒，但这场比赛显然还并没有结束，白人大兵这时做出了一个出乎所有人预料的危险举动。 在憋气39分23秒后，他竟然强行挣脱了身上的救生衣，这把岸上的所有人都吓坏了，立马就有人要跳入水中营救，但却遭到了白人老头的强硬阻拦。然后奇迹发生了，男人摆动着修长有力的躯体，在泳池里来回畅游，极致的速度和极致的优美泳姿，将人体力学和生物学运用到了极限。他所表现出来的非凡天赋，把岸上的所有人都惊呆了。这一刻的他，就是深海汪洋中自由畅游的大鱼。 直到他浮出水面的那一刻，时间最终停在了42分07秒。所有人都在为他欢呼鼓掌，老头也露出了欣慰的笑容。但男人却显得很平静，因为没有人知道他为此付出了多少艰辛和汗水。在每次训练之前，营养师都会提前给他注射核酸聚合物，这种针剂会提升人体的血氧含量，让他可以在水中待得更久。在接下来的几周，他还会不间断地注射整整300支药剂。他的手臂已经被打得千疮百孔，那就换一个地方继续注射。他的训练也是普通人的十几倍，日常训练的泳池甚至被释放 20%的液态甲烷，教官们在进去之前都必须全程穿戴保温服，防止冻伤。然后是陆地上的无氧训练，每个人都要背着浓度 15% 的氮气瓶进行超远距离的山地拉练，中途坚持不下去的人则被当场淘汰，剩下的人则继续日复一日的残酷训练。他们拼了命的跑，拼了命的游，每天都在尝试突破身体的极限，但他们为此做出的所有准备，并不是为了参加2026年的米兰冬奥会，而是要去更远方的星辰大海。那颗环绕土星运行的最大卫星泰坦星球，它的体积比水星还要大出10倍，也是太阳系中唯一具有空气的星球。原来在未来世界，伴随着人口的几何倍增，战争和自然灾难也跟着接踵而至。 随着地球资源的逐渐枯竭，10年内，半个地球将不再适合人类居住，15年内，全球将会有超过一半的人被活活饿死。但以人类目前的科技，根本无力改造任何星球。他们决定通过对自身进行基因改造，让人类去适应泰坦星上极端的恶劣气候。但这真的会成功吗？